你要不要整理一下？你干嘛一直看着我？这不应该你帮我整理吗？那你靠近一点。你想累死我吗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从来没有给别人系过领带，我对不起。你说你酒都还没有喝，为什么脸红的？我可能是你们家食物太多了，我有点缺氧。就这样吧，怎么样？好看吗？真帅，帅得让我嫉妒江雪。跟方略比，谁比较帅？你们两个风格不太一样，没法比。酒醒的差不多了，试试。那这第一杯酒，我就祝你爱情甜蜜。行了，别逞强了。我没有逞强，我可以了，我没有逞强。够了够了，没事。这第二杯，祝你事业有成。酒量不好，不要再喝了。没问题，我没逞强，我没有，你说我醉了。你看我现在走路是不是挺好的？你看我连我的超能力都能控制好，这点酒算什么？你知道吗，我这次过来目的很简单，我想让你为我心动一次，就一次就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方冷啊，你是我唯一的希望。方烈呢？他对我来说有其他的意义。你到底喝不喝啊？我如果喝酒，一会儿就没有人送你回去了。不要打乱我的计划，你为什么总是欺负我？你知不知道，我为了这次过来见你，我为了能控制我自己，我做了多少准备？你什么都不知道。你是在为我掉眼泪。自作多情的认为你是喜欢过我，虽然你们人类一辈子可以喜欢很多人，虽然我只是其中的一个，放了！放了！你怎么了？
前有过病史吗？受过什么刺激没有？我可能刺激到他心脏，不会有事儿吧？别人可能需要手术，你是他家人吗？我不是。立刻找他的家人过来，迟了就来不及了。快快快！家人，上哪找家人？